老懵老，还会步途豆。老懵老就是讲，虽然已經真老啊吼，真濟歲啊，還佫會步途豆吼。因為咱古早醫學較無發達，人若一旦吼較濟歲吼，差不多這喙齒攏歹了了啊吼，歹一齒挽一齒，無法度人佫再種喙齒，無法度人佫種即個牙套吼，佫再保養，佫再修理。一旦濟歲，即款喙齒攏差不多吼落了了。結果有即個老懵老，還會步途豆，就是講土豆抑個步法的吼，真厲害啦吼。即句俗語就是講老當益壯，雖然有一寡人較濟歲，但是身體抑個真勇吼。就是講無論起山落橋啦吼，行路啦爬山，嘛抑個有法度吼。這是現代人吼較有保養啦吼。佇咱古早人吼，人若一旦濟歲吼，連土豆都攏步無法的吼。所以若較特殊的身體較勇的，攏會甲學到講吼，即個人吼老懵老吼，還會步途豆。